不碎精髓，为您细心传授修身养性，治愈健康人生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由公社品牌服饰冠名播出的教学视频，我是本期的主讲张教练。今天这节课呢，我会带领大家进行这个肩部力量训练的第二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可以联系我们屏幕下方的 Q 群主动关注。如果呢你想学习更多健康和养生的知识呢，可以关注我们公社的官方微信平台。如果你想学习更全面、更系统的教学视频呢，可以来到我们公社的官方网站，成为我们的会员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在训练之前呢，我们要做好充分的热身，活动好手腕，然后呢，这个肌肉呢要拉伸好之后，我们开始训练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两个动作，这两个动作呢对我们这个肩部力量的刺激呢非常大。好，下面呢跟我进行第一个动作的训练。我们呢依然要选择一张板凳，然后呢我们的臀部略微坐在板凳的前方。现在呢手持哑铃，同样我们的拳眼是相对的，然后呢身体一直往下压，然后肘关节保持微曲的状态，看我的肘关节呢始终是保持微曲的状态。好，现在呢跟我做第一个动作。这个动作呢我们在做的时候始终要注意，我们的肘关节呢依然要保持微曲的状态，然后到水平面位置的时候，看我们的哑铃这一端呢是冲着正上方的，然后我们肘关节保持微曲，两臂呢到达水平面的位置，停顿一下，回来，回到我们的初始位置。这个动作的易犯错误呢，就是我们这样，很多人呢喜欢这样把肩这样缩起来了练，这样的话呢，这个动作呢就完全变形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要把肩部自然放松做。注意呢，配合好呼吸。OK， 我们做10个，这组结束。第一个动作我们结束之后呢，我们休息20至30秒的时间。现在呢，跟我们练习第二个动作。第二个动作呢，我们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手持哑铃于大腿前侧2-3公分处。我们的拳眼呢依然保持相对，肘关节呢保持微曲的状态。我们注意抬头挺胸收腹。好，现在跟我做第一个动作。我们的运动轨迹呢是一条直线，但是我们运动到我们的耳朵侧方的时候呢，肘关节依然要保持微曲的状态，停顿一会儿，回来。两手呢交替做。身体呢一定要保持好这个稳定性，不要晃身体。OK， 我们做12个，这组结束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整个第一大组结束之后呢，我们休息30秒至1分钟的时间，跟我呢进行第二大组第一项训练。我们准备好，注意好姿态。好，开始。一定要配合好呼吸。最后一个。OK， 这组结束。我们休息30秒左右的时间呢，进行这个第二大组的第二项训练。好，我们的两手要保持好姿态之后呢，肘关节保持微曲，两腿间的距离呢与肩同宽，抬头挺胸收腹。好，跟我练。
好，还有2个。注意我们的身体不要晃。OK， 这组结束。第2大组呢结束了，我们休息30秒至1分钟的时间呢，可以稍微喝一点水。现在呢，跟我进行最后1大组的第1项训练。好，我们准备好，保持好姿态之后，跟我一起练。练的时候呢，一定要配合好呼吸。好，还有2个。OK， 这组训练结束。现在呢，跟我进行最后1项训练，我们坚持住，保持好姿态，开始。OK， 这组结束。今天呢，教给了大家这个肩部力量训练的第2课。那么在这一课当中呢，我们的肩部力量分为了3大组来训练。那么每一组呢，由2个动作组成。第一个动作呢，我们做上10个；第2个动作呢，我们做上12个。每周呢，训练2至3次即可。如果呢，你想学习更全面、更系统教学视频呢，可以来到我们功夫的官方网站进行交流和学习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